我没忘，是你，是陆家把我养大，给了我一个家。我这条命从来都不属于我自己，我一刻都不敢忘。你拥有的太多了，而我拥有的太少。可我不想连累他们。我知道自己只是一个卑微的养女，但是求你，看在我们一起长大的情分上，偶尔也可怜可怜我吧，好不好？以后还敢不敢了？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该叫我什么？私营的案子我会出手干预，但是私家经营的问题陈疴已久，我是不会出手相助。江兰，做人不要太贪心。吃什么了？避孕药。给我看看。怎么了？以后不用吃了。为什么？咱们俩该要个孩子了。